7常见疾病的治疗。流行性感冒，流行性感冒简称流感，是一种流行性感冒病毒所引起的呼吸道传染病，一年四季均可发生。流感分为风寒感冒和风热感冒。风寒感冒以发热轻、恶寒重、头痛，并伴有周身酸楚疼痛、鼻塞流涕、咽痒、咳嗽、吐痰清晰、无汗为主要症状。风热感冒发热重、恶寒轻、头胀痛、鼻干咽痛、咳嗽痰稠。风寒感冒的治疗原则是疏风散寒、宣肺解表。在走罐治疗时，为了减缓罐具和皮肤表面的摩擦力，保护皮肤，可用耦合剂涂于走罐部位。首先，我们用急推法，从风门至风门做往复运动，一至肺腧，从肺腧到肺腧继续做急推。接着，从风门到肺腧做急推。一侧做完，再做另一侧。体虚者可用滑推法进行走罐，直至患者治疗部位出现瘀斑即可停止。风热感冒的治疗部位一般是从风门到风门、肺腧到肺腧做横向推拉，再从大椎经风门、肺腧到膈腧做纵向推动，最后从膈腧到肾腧也做纵向推动。下面就给大家演示一下治疗风热感冒的走罐方法。风热感冒的治疗原则是散风清热、通宣肺气。从风门到风门做急推法，从肺腧到肺腧也同样用急推法。再从大椎经风门、肺腧到膈腧做急推法。再用晃罐法，从膈腧到肾腧操作2至3次。治疗后，如患者瘀斑很重，需要配合梅花针扣刺进行放血治疗。在使用梅花针扣刺前，一定要做好消毒工作。用梅花针在瘀斑处轻轻扣刺，然后用悬罐法进行治疗。
这时扣子部位会出现梅花状出血点。然后从膈腧到肾腧做晃推，最后还要在梅花针扣子部位盖上消毒纸巾，防止感染。外感发热，外感发热多因感受外邪引起，是发热疾病的一种类型。外感发热分为风寒和风热两种。风寒发热表现为发热轻、恶寒重、无汗、头痛身疼，伴有鼻塞、声重、喷嚏流涕、喉痒咳嗽。风热所致主要表现为发热重、恶寒轻、微汗出、面红目赤、口干，伴有头痛或昏胀、咽喉干燥或疼痛、咳嗽等。外感风寒的治疗原则是解表散寒、宣肺退热。治疗部位首先从风门到风门做急推，然后从风门至肾腧分别用急推、缓推和晃推的方法进行治疗。最后还要用3棱针挑刺放血治疗。现在来演示一下治疗外感风寒的走罐方法。从风门到风门做急推，然后从风门到肾腧先做急推，对侧也同样操作。用纸巾将润滑剂擦净，然后用75%的酒精棉球从肺腧到肾腧进行消毒。在消毒部位用3棱针挑刺，再从肺腧到膈腧做旋推，然后从膈腧到肾腧做晃推，推到肾腧后还要在肾腧留罐片刻，以达到温肾散寒的功效。对侧也用同样方法治疗。
最后用消毒敷料将患处覆盖。外感风热的治疗原则是疏风散热、宣肺解表。先从大椎到风门到肺腧做三角急推，然后从肺腧到肾腧做急推，再从胰腧到脾腧做缓推。用消毒纸巾将润滑剂擦净，如发现瘀斑，还需配合3棱针挑刺进行治疗。咳嗽，咳嗽是肺脏疾患的主要症状之一，分为外感和内伤咳嗽两类。外感咳嗽常见风寒和风热两类。风寒咳嗽可表现为咳声有力、痰稀色白；风热咳嗽可见咳嗽频繁短促、痰稠、咳痰不爽。内伤咳嗽可有痰湿与肝火之不同。痰湿表现为咳嗽痰多、胸闷顽痞；肝火主要为咳嗽振作，可引胸肋作痛。风寒咳嗽的治疗原则是清宣肺气、化痰止咳。治疗方法是从风门到风门，从肺腧至肺腧做急推。出现瘀斑后，再从大椎到肺腧做急推。风热咳嗽的治疗原则是疏风清热、宣肺止咳。治疗方法同风寒咳嗽的方法相同，从风门到风门做急推，再从肺腧到肺腧也做急推。然后从风门到膈腧做急推。
用酒精粘球消毒，再用三棱针挑刺，再做旋推，最后做晃推。痰湿咳嗽的治疗原则是健脾利湿，祛痰止咳。治疗方法是从皮枢到皮枢做横向缓推，再从肺腧到脾腧做急推，如治疗部位出现淤结，还需配合三棱针挑刺进行放血治疗。肝火咳嗽的治疗原则是清肝滋肺，益火止咳。治疗方法：首先从肺腧到肺腧做急推，再从膈腧到膈腧横向急推，然后从肺腧到膈腧做纵向急推，瘀斑严重者，还要进行三棱针挑刺。先做皮肤消毒，然后从肺腧到皮腧做三棱针挑刺。挑刺部位也可沿肾腧至三焦腧。首先做缓推，再做旋推，最后做晃推。做完一侧，再用同样方法做另一侧。
如果喜欢剧国一，请收藏、转发、关注，谢谢支持。